上礼拜六我跟我朋友去吃的时候，他有间店，然后卖的东西都蛮有童趣的。然后他是一个火柴盒，然后里面的东西就不公开，反正是也是实用的东西啦。好，然后我来讲我的故事。但其实我在听到的故事的过程中，我换了好几个故事，因为我也不知道，其实很惭愧，有什么话讲什么故事，压力很大。对，那我就讲一个故事。对，有两个人，他们是好朋友，然后一个叫小明，一个叫小军。有一天呢，小军就跑来跟小明说。哎，小明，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哦，你现在啊，把这个东西一个一个搬到另外一个地方，这样子之后呢，你这个地方你就可以空出来做别的事情啦。那小明听了觉得，哎，好有道理哦，那我就来做这件事好了。于是小明开始每天把这里的东西一个一个搬到那里去。就在他这样子一天一天搬的过程中，小明觉得越来越奇怪。第一天他搬的时候，小军还会在他旁边跑来跑去，还会帮他的忙。第二天他在搬的时候，小军就过来走一走，看一看，然后就走掉了。然后第三天他要继续搬，就这样，第四天，第五天。第六天，小明觉得好奇怪哦，为什么已经都看不见小军的人了？终于到最后，当小明把最后的东西搬到另外一个地方成功的时候，当他回到了家，他的家也已经被搬得空无一物。原来小军趁着他每天在搬东西的时候，也偷偷的把他家的东西一个一个搬到别的地方去，所以他现在这里有一个空的地方，他们家也有一个全空的地方，小明什么都没有。哇，这样的故事，好可怜哦。对，大家真的。对啊，对，是啊，第二场。对啊。最后一位是。最后一位。十三。不是十三。不，这样也猜不到。那三吧。对，是三。哇。